牵手之声 Can Cheer。 心意向往，在静静过生活。我想回过头来多听一点关于种子船漂流的故事。2013年的时候，林顺龙老师想到以前航海都是随着洋流和风向而行，于是呢，他决定用海漂植物棋盘角作为主题，漂流木为素材，以棋盘角种子的造型建造出一个可以容纳80个人的大空间，在里面可以表演办活动，像一个小剧场。那么现在种子船在哪里呢？那个说起来话长，就是说一开始它是2013年是在丰岛的甲山港，就是我们现在放世界小海的那个地方，对的海边。是。那本来是展览结束有岛民是希望说能留下来，因为法规问题，所以就没办法，所以后来就拆掉以后，台湾有一个我很好朋友，就是蒙特梭利幼稚园的园长 Miss Lam， 我们已经30年的老朋友了。然后他就跟他先跟少林一起去看，然后那时候还有北利的那个珠宝的老板，那天清晨他们进去的时候，那个Miss Lam 就眼泪就掉下来，清晨说起雾，然后很漂亮，然后他跟我讲说顺龙这个作品之后，我说就拆掉了，他说不能让他拆掉，要让他回来台湾这样子，我说回来台湾我没有钱。主办单位也不会给我钱，他只会拆掉。然后他说，他马上跟我讲说，运费我全部帮你付。所以那个整个的拆掉以后，然后再运回来，花了100万，他就给我100万，就让他回来。所以 Miss Lam 是我的贵人了。就我最需要的时候，他就马上来支援我。那拆回来以后，那时候刚好碰到2014年的。童玩节，那时候林秋芳是宜兰县文化局局长，我们是好朋友。他说那顺龙你可以把这个作品放到童玩节的那个节目里面放进来，说只要有预算可以把它重组起来的话，所以秋芳又去找了一笔钱，让他在那个宜兰的东山旁边又建构起来一次。建构起来一次，后来童玩节就结束了嘛，就我还是要收起来嘛。收起来之后，那时候刚好碰到。王荣文他们就是在华山那边，他们有办一个台湾文化节，然后说那个林老师是不是可以把它放到新生高架桥下来的那广场，在华山前面广场，我说好啊，那个也蛮好玩的，就是做一个种子船在那边。那因为种子船后来变成很有名，是因为那个日本的那个教科书把它放在他们的国中生、高中生的美术教科书里面，然后还甚至出了邮票。后来没有放在华山，是因为那时候那个叫做台湾文博会的预算都已经拨出去了，所以没有多余的钱去重新把它架构起来。刚好没有架构，还好没有架构起来。没有架构起来的时候，上川县县长滨田县长就透过关系跟我联络，他说那个上川县想要收购这件作品。然后后来就2016年就回到高松港的旁边，所以那时候就拨了一笔比较大的预算，那还有我们文化部有赞助等等的，就把这件事情把它完成。其实那个太阳广场本来就有一个计划，就是以后要盖体育馆，就西泽立卫后来现在盖体育馆，所以它基本上它是。有一点是半永久性的设置，因为什么时候盖不知道嘛。后来就是在前2年就盖了体育馆。那要盖之前，他们就要开始讨论说，那这一颗种子船要去哪里？然后就开始讨论了。我们讨论2年呢，讨论2年呢然后我就跟那个总自然本身讲，然后说他们本来选定在小豆岛，本来想说我是希望说回到丰岛。然后因为跟丰岛居民的感情最深嘛，对。那说回到他们说到小豆岛有2个地方可以选择，一个是那个你知道小豆岛的那个土庄港，那个它不是有一个olive 的一个桂冠吗？对，那是韩国的那个艺术家做的
那他说，港边是一个选项，另外一个选项就是在另外一边海边，是废弃的小学的海边。那其实我比较属于那个海边，比较孤寂感觉这样子不是那么观光。然后北川先生也是希望是放在海边。结果那时候小豆岛涂装町的町长，因为那属于涂装町的那个行政区，他们就一直期待放在港边。为什么？因为涂装町的町长他是开观光饭店的，他认为可以这样子吸引，可以集客。我那时候就回来台湾以后，他们还去那边现勘啊什么的。我说想放那边的话，你整个情况你要重新去整理等等的。本来这件事情好像快成了，结果呢，有一天呢，那个我在台湾的时候，涂装町的町长突然这三支町长突然就打电话给我，亲自打电话给我，从日本，他就跟我谈这件事情，说我可不可以答应说放在港边。我跟他讲说这件事情要总策展的北川富朗先生答应，由他决定，因为我跟他是比较倾向于放在那个废弃的一个比较偏远的一个海边。然后他说那边因为没有人管理啊等等啊，游客也不太会过去那边。我们不是要吸引大量游客，我们是希望那件作品站的是有感觉的这样子。这件事情后来让北川知道，北川非常生气。他说：“为什么我怎么可以跟他们的地方官员直接在那边好像是在交涉？”我说没有，我说我完全因为他是打电话来，不是我打电话过去啊。不过因为这件事，我想这件事情是一个导火线，所以因为这样子，北川后来他们可能就是这样敲背后水哈，他们就是说。不然的话就还给我这样子，所以后来拆解啊费用就他们全部他们出然后不过运输费用是我出了，我就把它收回来，这样放在台湾。现在再找一个好的时间点，可以看到放在一个适当的地方。本来想跟传艺中心合作了等等的，我们都有在谈这样子。目前状况这样，所以这是一个很长的故事。对啊，所以那个中子船的命运就是一直在游动啊。不过其实我现在最期待的是，这一次帮我就赞助我的那个 Amuse 的大老板，就是那个大理会长Osato开久さん他这次全部是他出的那个世界小孩，是他收藏。你说那个这次在海边的那些小孩，这次做陶的这个那个费用要非常高的，因为包括那个烧陶的费用啦、制作费用啦。还有土地的费用等等的，那费用他出的，因为他出的。然后他其实我觉得他是在重新把他的那个 Amuse 的那个影视公司开始转到生活美学这件事跟教育，所以他在丰岛一直在建制他的那个整个的之后事业的一个包括土地，包括设施，他已经开餐厅，又像要盖旅馆。然后他收藏我第一件作品，他之后可能会有其他的艺术家作品。那我在想说，因为他有一大片很漂亮的海边，想说是不是跟他谈说中子船是不是要放在那个回到丰岛海边这样？对，因为我只是这样子期待了，是吧？不过因为人家计划，就不知道。你说的那个集团叫 Amuse， 然后台湾也有分公司，就是阿慕斯，就是那个海贼王的那个公司，影片公司。我跟那个Osato开久さん大理会长，我们两个是非常有话讲。虽然他大我12岁，不过我觉得他是一个不太像日本人，就是他很 open 很开放。他可能他是做那个影视公司娱乐界，所以他就比较开放这样。种子船停留在高松港的时候，林顺龙老师在旁边的空地撒上了波斯菊的种子，开花的季节，那儿可是高松港最美丽的一道风景。体育馆动工后，种子船又启程回到台湾，等待下一趟的出航。Amuse 的大理会长正在丰岛经营以生活美学为主导方向的观光旅游业，希望林顺龙老师的种子船能够如愿地落脚在他期望的那片美丽的海滩上。
林顺龙老师还提起他正在台湾执行和酝酿的计划。出生于屏东潮州的台湾好基金会董事长柯文昌，从2016年开始展开了潮州老街新生的行动，并且自2022年开始以潮州百年老街建基路为起点，邀请艺术家与潮州乡亲一起打造专属潮州独树一格的地方庆典春潮集，持续和乡亲们用艺术共创，探索潮州的色彩和美学，展现在街道和生活里。林顺龙老师2025年呢开始协助策展，今年的2026年也正在筹备中。此外，林顺龙老师还计划以吴敬吉博士所写的《摆渡人生》为引子，进行一个摆渡计划，请吴敬吉博士担任总顾问，与黄生远建筑师酝酿将乌石港到苏澳这一线60公里的黑色海岸线策划成一个永续的艺术季，让企业认养持续净滩，把壮维的沙丘生态园区当作这条艺术季活动线上的前进基地。他和黄生远企图把这条波涛汹涌的海岸线规划成一条思考人生、寻找人生的心灵圣地，让行路的人沉浸在孤寂之中的朝圣之路。但是如何寻求企业的资金赞助，如何能与商业运作互助共利，还在研讨中。